忘事大，莫把捉。寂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觉根言我所应，斋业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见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皆不然，水中作业真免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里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灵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解一切了，中下多闻都不信。但自怀中谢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绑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彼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义通，说义通，定慧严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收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窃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尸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，体安然。纵意风刀常淡淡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为生，几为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生家，寂寂安居时潇洒。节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思生天福，犹如仰见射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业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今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步入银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五习，两孤金环伶俐俐。不是标行悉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过达空，波因果，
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浊空并亦然，还如闭密而投火。舍妄心起真理，其舍之心成巧伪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任劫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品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归淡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华含遍一切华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指节。一切数计非数计，以我灵觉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技之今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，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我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匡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次朝夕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出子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记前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尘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眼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厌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世更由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赞坛林无杂树，意密深沉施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失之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。若是也甘除法王，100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山真怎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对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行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须行，
多年枉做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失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子子为业往施功，根尽法中悉内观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益以往争得丑。在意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悟无声，早时成佛遗今在。知者吼无畏收，身皆懵懂还皮达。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闻开密结。有二比丘幻银沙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邪。不失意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脆身未足愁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劫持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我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鼓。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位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邪见螳螂能计策。大象不由一兔径，大物不积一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未了无亲为今节。恭送弥勒救真经，佛说弥勒救母亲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黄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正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意现，收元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朝生。适得西来白羊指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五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金岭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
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扯旗照旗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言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想起舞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报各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沈荣洲，姓女王佩仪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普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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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点燃诗，各位浅显大德，大家晚安。或许今晚导读到此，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谢谢领任为我们导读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贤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哇，感恩领任啊，经理晚安啊，领任晚安啊，请优秀的前贤晚安啊，明天见。红坛主晚安啊，林爸爸晚安。小阿姨晚安啊，各位前贤晚安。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林前贤晚安。拜拜。陈前贤晚安，副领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领任晚安前贤们大家晚安。副领任晚安啊，感恩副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。